我有话跟你说，是谁啊？顾佳怡，饭做好了啊？正做着呢。你们住在一起了？啊！愣着干嘛？进来啊！ 亲吻了舞台呢，那啥，真的不是我说你，你这作为偶像，你这也太邋遢了。偶像怎么了？偶像也得吃饭。 佳怡姐，这个时候江南家门口肯定好多记者，你确定要去吗？嗯，但是江南已经宣布他有女朋友了。没看到全程都是那个许多城在主动吗？还当众亲他？江南那么做呀，都是为了要气我。他迈出了第一步，那第二步自然该由我来迈。他确实变化挺大的，不过没关系。 你怎么来了？没事，就不能来看看你吗？那你看到了？你不请我进去坐坐吗？没这个必要吧。我有话跟你说。是谁啊？顾佳怡。饭做好了啊。正坐着呢。你们住在一起了？啊。哦。
江南，你真的变了很多。总有人和我说我变了，从没有人问过我为什么。你也看到了，我不想我女朋友误会，你请回吧。 你们为什么要分手啊？你们当年多登对呀，疑难恋可是我们南瓜们的意难平呢。疑难？嗯，我还砸证呢，快做你的饭去吧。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。我们走。好的，姐。 这场拍的好啊！哟，忙着呢，包大人，这么巧，瞧瞧瞧瞧，也差不多下班了，走吧走吧走吧，走走走走走，坐会儿坐会儿，你看我都偷懒过来陪你们聊会儿天儿，合适吗？哎，你看这事，包大人，你就别拿我们开玩笑了。怎么能是开玩笑呢？大家都是打工的，都不容易。我跟你说啊，我对你嘛是既理解又尊重，对不对？不能白来。 我给你们报个小料，回去好交差。这么多菜都是你做的？嗯，我家冰箱有这么多东西啊？你家冰箱的东西啊，还不少呢。你这让我做饭，你又不吃，我不得考虑一下我的身材啊？你做的也太丰盛了。你不是说你健身不用忌口的吗？那也是要上跑步机跑掉的。不吃拉倒。 大不了一会儿多跑会儿，只有一个，我志在必得。 12个鸡翅，结果全都是你吃了，我只吃了3个。吃一口算一口的话，3个给你都浪费了。你是偶像，你要控制饮食，不然会长胖的。鸡翅是灵感，吃了3个写出歌。对不起啊，你先擦擦，都怪你做的太好吃了，这次做的太少了，下次多做点。算。 不跟你计较，你也吃饱喝足了，我也该回家了。你等等，又怎么了？许多成，我说你用脑子好好想想，狗仔有多难缠，你知道吧？现在外面肯定很多狗仔，顾家一刚走，你又走。如果你不怕他们知道你家在哪的话，请便。那我也不能不回家呀。总之，出了事，合同解除。 那30万也要还给我。哎，你别擦了，一会儿给你找件新的衣服穿。